欧维亚正式提起你为璀璨二期的设计师，他还找了几个不错的设计师一起加盟。你觉得如何？之前的图纸我做的并不好，可是你还是在有限的时间内修改完成了，这足以证明你的实力。所以我觉得，如果只让你修图，有些太可惜了。欧维亚愿意提起手下，我很开心。 他这一次推荐的几个设计师实力也不容小看。那还不是因为李总你领导有方啊？要是李总你同意的话，我可以跟方思一起考核他们，到时候带他们一起加入璀璨这个项目。不用，我要公开考核，公开考核媒体见证，到时候所有公司的高端客户跟时尚评论都会用最专业的眼光来评估你们，选出精英。 我的目标是一个五人团队，成绩最好的那一个，成为首席设计师。到时候由他来带领这个团队，完成璀璨所有后续的设计。今天是周末，你们好好休息。下周一的早例会，我会再宣布一致。李总，我觉得部门的其他同事也应该得到这次机会，像嘉欣和小奈，他们都是经验很丰富的设计师了。 嘉欣的构图我看过，风格很鲜明，小奈的色彩，她的直觉无人能及。我觉得嘉欣可以，可是小奈不行。为什么？我承认，小奈她确实是够努力，但是她太容易受到别人的影响了。外面流行什么，她的图就设计的像什么，完全没有个人风格。那总比只知道拍人马屁强。你什么意思啊？ 小奈她是你带来的不假，但是你不能因为个人原因就忽略了她的缺陷吧？我希望你不要把个人的情感带到工作里来。我推荐她是因为她的潜力跟她是不是我带来的没有关系。好了，嘉欣可以，小奈还是暂时做助理吧。李总，我要的是精英，这里不是学校。薇娅，你先去忙。 方思，你留下。嗯。方思，虽然我不懂设计，但是我了解你。你明明知道小奈现在还不能够独当一面，你那么着急让她比赛有什么用处？我的眼光是不会错的，她很有才华，现在只是缺的机会。好，那就这样吧。如果你赢了。 我让小奈做你的特别助理，这样别人对你的任何决定也不会有意见。你说的，一言为定。方思，不准输。我的字典里没有那个字。
住的地方啊，要不是看你平常那么卖力工，我才懒得理。来了。哎，小姐，您的外卖。我没点啊。您是冯司小姐吗？是我。那就没错了，是您的。 记住你的双眸，记得你的右手，那种温柔是因为我。
桌子，你想摔死啊？嗯，帮你捡桌子。 你居然找这么紧致三脚猫来敷衍我！这学生那些设计师画的，嗯，其实放在平时也算是优秀的了，但是跟姓傅的比起来，还是差了点。现在除了李总找的张弛之外，傅方思怎么也算是个第二名。那原来帮你画图的那些呢？他们画的也还可以啊，还是那句话，放在平时绰绰有余，可是跟方思比起来。 不得不承认，他在这方面还是有些天分的。你也挺有天分的，在掌他人设计这方面。可是现在，咱们确实没有能用的人啊。知名的设计师也不可能帮我来做这种事情。原本以为你亲自找的人应该实力都很强，可没想到，既然连你都这么说了。 那看来我们只能走那一步了。人你搞得定吗？没问题。不过，以后要是万一被揭发，我不允许有那一天。嗯，好了，不早了，先回去吧。那夏楠姐，我先走了。天分。 方思，你什么意思啊？为什么导师问你的意见？你说我什么什么没有才华，你什么意思啊？
我只是说事实啊。留学的机会是你自己不要的，我现在好不容易有这个机会了，你干嘛这么回我呀？那于安的成绩没我好呢。你的图是假的，我亲眼看到你在图书馆抄图。大姐，应付考试呀，那所有人都是这么做的。我不相信你没这么做过，我也不相信于安没这么做过。就是应付这两个字，所以才害了你。于安和你不一样，所以机会应该给他。就算再问我一百次，我还是会推荐他。吴放肆，你害我不能去留学，你会遭报应的，你知道吗？你爸的病治好就是因为你。你要是再敢提我爸，我就不止打你了。算遭报应了，天才，我不会让你好过的，天才。抱着你的图纸，一直到死好了。需要帮忙吗？不用。小娜，你帮我拿下上一期的画册。哦，哪一个？这个吗？请进。方思，小娜，你帮我看看我画的怎么样？还不错，就是整体的效果感稍微差了一点。哦，小娜，你看啊，如果这里这个样子的话，然后这一边下摆这边能够延伸一点，你看这样效果会不会更好一点？我会继续努力的，我会让个人的特点更鲜明一点。小娜，不要怕与众不同，不要怕做自己，就算没有人喜欢，也要坚持做你自己。风思，你能不能跟李总说说，也让我参加比赛啊？如果你跟李总推荐的话，他应该会答应的。还是再磨练一段时间吧。我跟了你这么多年，你连这个机会都不肯给我吗？你宁愿推荐嘉欣都不肯推荐我。你跟他的感情比我还深吗？这跟感情没有关系，只是还需要一些时间。不着急，我们一步步来。知道吗？作为设计师失败的典型，你简直是太成功了。他有了嘉欣，就不要你了。你再找他多少次都没有用啊。方思不是这样的人，他不会这么做的。不是吗？你都跟他多久了？他除了偶尔帮你改改图，给你点意见，什么时候让你独当一面了？你自己想想，
你的设计什么时候进入过 Fancy 的系列了？你每天都给他跑腿当跟班的，他到底知不知道你当初应聘的也是设计师的职位啊？你仔细想想，这次公司的比赛有外面的设计师加入，一旦签约就会跟公司签约成为正式的员工。但是李总他不会扩充设计部的，他要的是精英团队。我看这次比赛以后部门就要大换血了，方思他无论输赢李总都是会特殊照顾的。那你呢？我知道你刚买了房子，背了一大笔的贷款，你不能参加比赛，李总就没有机会知道你的实力。你呀，还是快点想退路，来当我的助理吧。只要我能赢，你就是我的设计助理，总比当办公室助理强吧。你愿给我机会？方思他已经不要你，你没得选择。我倒是想给你机会来着，算了，你还是等着领遣散费吧。我答应。聪明，不过你得先帮我干件事情。我希望你能去帮我把方思的图纸偷过来。决定权在你手里，愿不愿意给你？这个效果还是要比这个重要。好好想清楚啊。流星来自于浩瀚无际的星空，那是一片充满未知的神秘领域，它用无尽的黑暗隐匿自己的真容，划破天际的流星就像是星空不经意间掀起的一片衣角，让人类可以借此窥探到它万分之一的美丽。流星的绚烂与力量，星空的神秘与吸引力，这些正是所有女性梦寐以求的气质。而我所创作的银色星光火焰，就是要用最精致华丽的服装来帮助女性实现她们的梦想。这一件是本系列的主打款，灵感来源于我们整个太阳系在银河中的位置，猎户选臂。上衣选用的真丝面料，提升质感的同时保证了舒适性。衣料上的图案采用最新的数码定位印花技术，把星空火焰般的璀璨华光演绎得触手可及。裙子部分的面料以欧根纱为主，雪纺为辅，衬托出裙摆的蓬松感，展现了女性可爱俏皮的一面。而高温压褶的细节处理，配合裙摆上镶嵌的宝石，则让服装在轻微的摆动下也能折射出繁星一般的光芒。这一件采用了时下流行的空气层复合面料，配合精确的剪裁，呈现出立体简约的茧形轮廓，圆润外放的线条勾勒出星光的放射感。下半身则搭配优雅的鱼尾裙装，展现现代女性干练与柔美的双重魅力。方思，你找我。小奈，哎，你帮我看看吧，我昨天弄了个金融的保护锁，但设不了密码。保护锁？这次比赛对我们很重要，我们不能再像上次那样出差错了。
方思，我觉得设密码这么重要的事情，还是你亲自来比较好。这有什么关系啊？你我有什么好不放心的？快点，走走走！哎，方思，你帮我看看，我昨天弄的时候啊，差点把一个文档都给清了，吓死我了。哎呦，拜托啦！啊，你快点帮我看看，我还有好多事儿做呢。我负责解说，视频资料不能出任何一点差错。你再做一遍给我看看。你呀，就是辆破自行车，永远掉链子。你看什么看？知道为什么出不了头了吧？就是因为你已经窝囊到极致了。小奈，欧维亚没有为难你吧？那就好，马上就要开始了，你准备好了吗？加油！你就是一辈子这么懦弱，才会当助理的。去给我倒杯热咖啡。那么，首先让我们有请今晚最重要的参赛者之一——著名设计师张驰先生，带着他的作品隆重亮相。首先，我想感谢李唐先生给我这次回国参赛的机会。现在，请允许我给大家带来我最新的作品《Superhero 超级英雄》。这一系列设计灵感来源于英雄漫画以及对社会责任的思考。Superhero 想要表达的是这个时代年轻人渴望独立、崇尚自由、富有主见、敢于冒险的世界观，还有他们对这个世界的责任感。本系列延续了我一贯的设计风格，夸张、放纵、无规矩。你寻不着它的规律，却为它深深着迷。这一系列服装主打街头运动休闲风格，意在呈现都市女性的洒脱、帅气和叛逆。整个系列以黑、白、灰三色为主基调，结合五角星、条纹和英文字母等元素，展现街头涂鸦的风格。在面料的选择上，我将皮革这种常见的时装面料应用于运动款式，同时拼接网眼面料，既增强了服装的动感。半透明的物质也打破了黑白灰的沉闷，在视觉上更加有层次感。
请大家慢慢欣赏。怎么样，很优秀吧？嗯，过两天找个时间把它签下来。签下来也是头倔驴啊，之前就听说在国外跟几个欧洲的厂商全闹翻了，要不然你也没机会请他回国内发展。他跟方思的服装风格不一样，有他在应该可以满足很多客户的需求，而且他之前也说过很欣赏方思的设计，我相信他们应该会有蛮好的火花。哎，闹了半天又是给你老情人王老师。哎，谁说的？哎，我们唐王不自学校。啊，我现在知道我们公司为什么叫这个名字了。为什么？你总有冠冕堂皇的理由。冠冕堂皇，堂皇。笑你。以上就是我对此作品的介绍，谢谢大家。好的，非常感谢张弛先生带给我们的经验展示。下面有请唐皇设计部总监欧维亚小姐。欧总监在唐皇任职五年，曾担任唐皇旗下的舒丽、九颜、明熙三大时尚女装品牌的首席设计师。今天有请欧维亚小姐为我们展示她的作品。大家好，很高兴能有机会与各位同仁切磋璀璨的项目，因为要配合通灵珠宝，由此我这次设计的主题就叫做盛世华光。公司，我好紧张啊。别怕，这组设计的灵感来自于我们从未为之惊讶，而现在又觉得格外珍惜的物质——星空。浩瀚无际的星空总是存在着各种神秘的力量。浩瀚无际的星空充满了神秘的魅力，引诱着人类不断地对它展开探索，试图揭开它神秘面纱后的真容。我相信，这些正是许多女性心中梦寐以求的气质：魅惑、神秘。魅惑。神秘，让人想要产生想去了解它的冲动。下面就让我为大家详细介绍盛世华光的设计。大家请看这一款，这一款是本系列的主打款，灵感来自于太阳系在银河中的位置，猎户悬臂。上衣选用了真丝的面料，提升质感的同时又确保了它的舒适度。而衣料上的印花图案采用了我们最新的数码定位印花技术，把星空火焰般的璀璨华光表现得触手可及。裙子部分的面料使用了以欧根纱为主，雪纺为辅，衬托出了裙摆的蓬松感，表现出了现代女性俏皮可爱的一面。而高温压褶的细节处理，配合裙摆上镶嵌的宝石，则让服装在轻微的摆动下也能折射出繁星一般的光芒。请大家看这一套，这一件采用了时下非常流行的空气层复合面料，配合了立体的剪裁，呈现出非常简洁的剪性轮廓，表现出了星空的放射感。下半身则搭配了非常优雅的鱼尾设计，展现了女性干练与柔美的双重魅力。下面这件连衣裙演绎的是星空元素，将空气层复合面料与欧根纱相拼接，产生了厚重与轻盈的质感对比，用料大胆创新，在视觉上给人带来强烈的层次感。不是吧，这是欧维亚
画的？方思，我觉得像生命码这么重要的事情，还是你亲自来比较好。这有什么关系啊？你我有什么好不放心的？快点，走走走。流星的速度非常快，它与大气摩擦燃烧，它不是个小小的银色光线，而是一团火焰。我们看到的只是瞬间，但是它足以散发出能够改变地貌的能量。银色星光火焰。同时，我们每一款的设计都加上了简单而奢华的珠宝，将星空的迷人光辉表现得淋漓尽致。我想，这才能称之为真正的璀璨。谢谢大家。好的，非常感谢欧维亚小姐带给我们的这场视觉盛宴。下面有请唐皇设计师傅芳思小姐。傅小姐虽然任职只有一年，但23岁就出道的她，曾多次担任多家知名品牌的首席设计师。下面有请傅芳思小姐为我们带来她的产品介绍。加油，别说。有请傅芳思小姐。到你了。那怎么了？突然来大姨妈了？看来啊，傅芳思小姐还沉浸在自己的设计当中。那么下面由我们期待她的精彩表现。决定弃权。啊！方思，他说什么？他说他弃权了。弃权？为什么？怎么了？比赛吗？比赛就在下几个小时吗？为什么？为什么会放弃比赛？说一下原因好吗？不要紧，不要紧，听话好吗？去哪儿？选手都已经弃赛了，你再退席，那是比赛比不比啊？弃权个屁！喂喂，焦急的等待了2个小时，到现在为止还没有任何的嘉宾从里面出来，我们将会为您持续报道。不要拍照了好吗？情况如何？我没什么好说，请你们让一让好吗？大姐，哎呀，你为什么弃权啊？啊，你没吃药是不是啊？跟你我没什么好说。就这个，竹子给我。你不要看了。你以为这里是哪里啊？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是不是啊？你放开！傅芳思，你这个胆小鬼，任性自私。哎呀，你干什么？好，好，对不起，对不起，我很没礼貌的。别走，对不起。10岁了，他就这么弃权了，而且还跑了。
这下可糗大了。我看呢，他的自信就是因为他的极度自卑。不要再和我说废话了，他现在在哪儿？我哪知道啊，那这么多记者呢。他可真是。喂，谢谢。喂，壮，别再想了啊！他就算不是来大姨妈，万一他真的是有什么苦衷呢，对吧？喝口水，喝口水。喝一口了，你看你都快自然了。王八蛋！哎，你看，让他自己去吧，他就是这脾气，去了也没用。行，别再刺激他了，啊！你怎么从医院跑出来了？我女儿这么伤心，爸爸在医院怎么坐得住呢？对不起，李唐把店卖了。我知道的时候，一切都太晚了。我恨他。放肆啊！店没了，可以重新开。人要是错过了，就不可能再回来了。不要因为这件事情伤心，也不要因为这件事情就放弃你和李唐的情感。我没办法原谅他，这家店是你给我的，范子也是我们的梦想，是他把这一切毁了。可是放肆啊，店里欠了那么多钱，债主们是不会让范 C 开除的，这就是现实啊。爸爸做生意的时候也是先留住客户，等钱赚多了再做自己想做的事情。生活中不是等待暴风雨过去，而是要学会在暴风雨中锻炼自己。爸爸也不喜欢妥协，可是怎么办呢？要养家糊口吧，是不是？爸爸觉得呢，你应该学会该妥协时候妥协，该坚持时候就坚持。李唐啊，这个事儿没跟你商量就做出了决定，是他的不对。可是你呢，一头扎进范四的工作室，别的订单你都不接，你这也是导致店铺亏损的原因啊。不想做别的。冯四啊，要想成功，首先要学会妥协，学会怎么去失败。你记住了，不管你以后做什么，只要记住初衷，只要不断的努力，你一定会有。一定会有，爸，一定会成功。爸，爸，你别说话了，你怎么了？
没事。我送你回医院吧。妈，你不要吓我。我知道欧维亚的图是抄了我的设计，也知道是小奈拿了图纸。我应该说出来让所有人知道，但我却做不到。为什么偏偏是他？爸，这五年我一直在学习怎么妥协。我画了很多没有诚意但是可以赚钱的作品，用它们来成为 fancy 的基石。我这么做是因为我相信总有一天可以用 fancy 向所有人证明设计的梦想是纯粹而真诚的。但我错了，我还要怎么妥协呢？变得跟他们一样吗？要撕图纸没必要非要到这里来吧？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啊？你连图都没拿出来就直接弃权？我现在以老板的身份命令你给我一个弃权的理由，就算是技不如人，你把图纸给我拿出来。图纸对你来说难道就真的那么重要吗？既然这样，老板，麻烦你把地上的一片片图纸捡起来拼好，也许你就会知道答案了。你可不可以正常一点？你去捡啊！别装了，你根本不在乎图纸是什么样的，你只在乎客户愿不愿意买单。你现实一点可以吗？只有客户买单的设计才能够继续在这个市场上生存。当年我是这样想，现在我也一样。既然这样，那我没什么好说的了。我愿意听从公司的安排，直到合约期满。傅芳思，人们常常就怀念那些过去的事情，甚至沉浸在里面无法出来，不是因为它有多美好，只是因为它再也回不来了。我知道这几年你在这边，就算房子变了，街道变了，你一样没变。我知道这里也是当年你爸。别提我爸，不配。当年你不是在这边说，你要把飞机这个招牌做成是世界大最大最亮的招牌吗？啊？当年是我亲手卖了你的店，你不是很恨我吗？现在又是我从乔瑞斯的手里把你的品牌拿过来，你不是特别想要报复我吗？我现在给你这个机会，可是你却连把图纸拿出来给客户看你都不敢。你知不知道我有多希望你可以在这时候报复我，恨我？对，我应该恨你的，我应该一直恨你的。但是现在你为我理他，求求你不要再为我做任何事了，让我继续恨你吧。不，我不是想恨你，我只是想忘记你。
图纸在地上，你去捡啊。我看你根本就是因为害怕失败吧。欧维亚比你厉害，所以你接受不了了。你只是个自私自大又爱说谎的逃兵。你所谓的精品，我告诉你，你一辈子都不可能走到服装界的中心，只是你不肯承认罢了。方四，跟我走。放开！李浩然，你算什么东西？这是我们唐王内部的事，不需要你插手，请注意你的身份。我只是维护我的朋友，如果你再这样对方四的话，不要怪我对你不客气。你这种人也会有朋友，我警告你，离方四远一点。李唐，你够了！我的事不用你管，我和你只是工作关系。你非要知道原因吗？那我告诉你，我是故意弃权的，不想比了。不可能！我不是你赚钱的工具，我就是要打点场子。李唐，你当年卖掉我的店，现在挤垮我的工作室，你还妄想着让我为你赚钱吗？拜托你好好动动脑子想想好吗？我有那么傻吗？早就被我骗了，我就是故意要整你，我就是故意要浪费你的时间和资源。哎，你不是就希望我报复你赢你吗？这就是我报复你赢你的方式。方思，你明明不关你的事。小南姐，还是你厉害，料定了他不敢当着大家的面把图纸拿出来，现在他就这么逃走了，他在业内的名声也算是臭。你也知道，这行抓剽窃证据很难的，那么多大牌都被抄了，不是一样得吃哑巴亏吗？更何况就是个傅方思嘛，只要你在他前面提案，他就死定了。怎么了？如果不是李唐想出来这么一个帮他的办法，我怎么会有这种机会啊？说到底还是我输。哎呦，你说什么呢？你才是李总的未婚妻，傅方思算是个什么东西啊？湘南姐，行了行了，喝你的茶吧。放肆！你放开我！你刚才胡说什么？你不想在彩虹工作？是啊，我受够了。我知道欧维亚的图纸是错，很多设计都是雷同的，说不定我抄他的呢。你听我跟你讲，不要滚啊！你听我说，我放肆！你冷静一点再跟我说话。现在醒了吗？没醒的话再泡一会儿。林姐，欺负我！你们都欺负我，为什么？我做错了什么呀？我都替你处理完了，别担心了。看你这样，你也没担心。行了行了行了，放下。啊，你去上去歇会儿，走。走，走开啊！这是干嘛呀？啊！
啊，我们的可爱可爱女郎。好了，来，别，阿姨越怪。在井里一直咖啡。你真的不打算回家换衣服啊？会感冒的。你还好意思说？都是你害的。谁说有水的地方让我乖乖跟着他？原来是这个意思啊。本来我还想报救命之恩呢，现在扯平了啊！哎，你还好意思笑啊？原来你会撒娇啊！胡说，谁撒娇了？我告诉你，你别诬陷我啊！好好好，不是撒娇，耍赖可以吧？既然明明知道有人搞鬼，为什么不和李唐说清楚？说清楚又能怎么样？继续留在唐皇工作，面对李唐。算了吧，可能就算没有人搞鬼，我也不想再面对他。为什么？那你的 fancy 拿回来又能怎么样？谁愿意等啊？谁愿意花大把的时间去等一个未知的新品牌？我用了6年的时间画它，6年的时间，10个璀璨都能上市大卖了。我觉得离开唐皇不可惜，但你不应该以这种方式。这样的话，别人会怎么看你，怎么说你？我才不在乎别人怎么说呢，他们说的话也改变不了事实。但我觉得，你没必要为了 fancy 留在一个不适合自己的环境里。我不是说 fancy 不重要，而是太过执着的话，反而会影响你的发展。现在还提什么发展？方思，失败不可怕，可怕的是失去信念。因为失去了信念的人，被击倒之后就永远也站不起来。信念，任何事情到最后都会变成一件好事。没有变好是因为还没有到最后。所以现在谁知道是错是对，所以要继续努力。如果你还想做，那就继续做，我永远支持你。就像你的偶像 James， 干嘛拿他来给我洗脑？只要你想继续，品牌就不会消失，它是你无穷无尽的灵感。不管你离梦想多远，走了多少弯路，只要你想继续的话，最后会指引你回到最初的地方。方思，要想成功，首先要学会妥协，学会怎么去失败。你以后不管做什么，只要记得初衷，只要不断的努力，你一定会有好。VSH 是24岁成功运作的品牌之一，它红遍全球，代表的是顶级奢华，但它不是速食品。James 是你的偶像，他的经历你应该很清楚，我相信他也是你的动力之一。他赶上的时代可能比你好一点，那个时候相对竞争要少一些。不过我相信，只要你不断努力，机会一样会找到你。咖啡不想喝吗？我帮你再调一杯酒。这次又调的什么呀？ Day by day。等一下。水呢？水。
水吧，越喝越冷。酒这个东西，越喝越热。嗯，不就是个复方丝吗？有什么了不起的？啊，这有我好吗？没有吧？你非要知道原因吗？那我告诉你，我是故意弃权的，不想比了。我不是你赚钱的工具，我就是要打点场子。你当年卖掉我的店，现在击垮我的工作室，你还妄想着让我为你赚钱吗？拜托你好好动动脑子想想好吗？我有那么傻吗？你早就被我骗了，我就是故意要整你，我就是故意要浪费你的时间和资源。你不是就希望我报复你盈利吗？这就是我报复你盈利的方式。酒量还真不错，一杯啤酒就倒了。你家到底在哪儿啊？我送你回去。我喝了那么多酒，而且再说我高兴了。有什么好高兴的？被人偷了创意，还把李唐逼疯了。来，我。哎，小心！才不管呢。哎，小心啊！大家喝，我们再喝。我头发都快急掉了，电话也不接。哦，闹了半天你们俩喝酒去了。今天程亮楠他先别说了，扶他上车吧。来，走，小心，你去开门。哎呦，你这个死丫头，你怎么到现在才接电话呢？都快12点了，你还不回家？你知不知道你妈我为你准备的庆功宴的菜都已经热了4次了？伯母你好，我是方四的朋友，他现在。朋友，哎呦，对不起，对不起，你们继续，那我不打搅了。哎，你不要告诉方四我打过电话来啊。哎，等等，我还想再问一下，你们是普通朋友还是？算了，我不问了，免得方四又怪我。你们继续，该干嘛 ，OK？ 伯母。头进去了！哎呀，车刚死的不分丝，不分丝！别嚷嚷了，开车去我家，快点！哎呦喂，美人在道，醉意朦胧的啊，不错嘛。我没你那么猥琐，他去我家睡我房间，我去你家睡你沙发，开车。这要是程江南的话，我就帮你挡了。他都喝成这样了，你想？开车！说你有事啊？我要喝两杯，没酒了。来，小心！哎呀，啊！来，盖好。浩然，谢谢你一直陪着。好吧，乖，睡吧，睡吧。我没事儿，你们都不懂我，对不对？对，我们所有人都不懂你。嗯，睡觉。浩然，如果有一天你也觉得我是那个不可理喻的自己。一脚把我踹了，那么你该我了。你忘了，我说过我是你的头号粉丝。
破，我就是不珍惜你的个性。兄弟，新来的吧？走开，别烦我。捡垃圾你得换条街，这条街我说算。现在我说了算，赶紧消失。你穿人名牌，你跟我抢生意？哎，你知道我爸谁吗？你知道我爸谁吗？昨天我找到了哈，看我怎么整死你！我不知道你爸是谁，但我爸是李成瑞。找到了，看我怎么整死你！疯了，这人疯了！先把你带到我的公寓，我在班姐家借宿，早上会把早餐送来。喝点酒，直接从洁癖成屁了。啊，冰箱有没有吃的？哎，爸，你说你这么大个房子，冰箱里什么吃的也不好，这日子是咋过的啊？哎呀，我说你别忙了，赶紧洗洗干净，咱俩出去吃口饭行吗？嗯。纸捡起来拼好，也许你就会知道答案。这就是原因吗？为什么事情你不告诉我？方思。方思，起床了吗？我进来了。
雅这次，算是小人得志喽。就是呀，这傅芳思干出这种奇葩事儿，以后在这行别想混。表示好可惜啊，既然你自己主动辞职了，那我们总该尽尽最后的同事情谊吧。东西都帮你收好了，车都帮你叫了，就停在门口呢。还有，我得提醒你，除了私人用品之外，你无权带走跟设计图有关的任何东西。祝你早日实现你的白日梦。这两本书是我托人从国外带回来的，比较基础，但是很有用。里面有我做过的笔记，你留着用。太重了，想起别人了。现在想起人小奈来了。行了，快签字吧。好啊，但愿啊，你别再回你那个小作坊了。也希望欧总监一路走好。无耻到底。看什么看？干活。脸都丢光了，还在那儿嚣张。失业了，还笑得出来？你的早餐做得不错，挺好吃。昨天真不好意思啊。我想了想，还是不放心。但看来你的样子，我应该是白操心了。你看，我那帮同事可关心我了，我一回去东西都帮我收拾好。你那帮同事都和薇娅一个德行。看来你得开始投简历去找工作了，是吧？你还调侃我啊？没有，跟我来。去哪儿啊？上车。系好安全带。说就要到办公室来找我。哎，
李总，方思他早上来辞职了。他早上拿着自己的东西就离开了。那为什么没有人告诉我呢？因为李总，方思他辞职了，我劝了很久也没用。厉害啊！你还有脸劝他？劝他早点走人，对吧？是怕人家知道你做了好事吧？我不是。